大家好，我们本节课来学习 Circle Map， 确定目标，确定咱们要探测的这些目标。那么本节课将从以下四个方面展开。首先，我们将要介绍 Circle Map 直连数据库，通过 Circle Map 直接连接到对应的数据库。那么接下来，我们将介绍 Circle Map 对于指定 URL 进行探测。那之后，我们将介绍 Circle Map 从文件当中读取目标进行探测。最后呢，我们将介绍 Circle Map 谷歌批量扫注入。下面我们开始第一个 Circle Map 直连数据库。那么 Circle Map 支持直接连接数据库，咱们通过以下命令进行直连。那么对于数据库的连接，咱们有两种数据库类型分类。首先，第一种是服务型数据库，那么第二种是文件型数据库。那么对于服务型数据库来说，咱们想要连接到对应的这个服务，咱们前提需要知道数据库的用户名和密码，然后通过对应的格式进行连接。咱们对于咱们服务型数据库，这里举了几个例子。首先 MyCircle、 Oracle、Microsoft SQL Server 以及 PostgreSQL， 那么其他的数据库也是支持的。当然，这种支持是服务型数据库的格式。那么咱们可以通过以下的命令进行连接，获取对应信息 ：passing circlemap.py， 然后-d 参数表示直连。直连过程中，首先指定 DBMS， 然后是用户名、密码。之后 add 符号连接到远程的这个位置也就是这个 IP 地址的3306服务，然后连接具体的数据库名称。之后呢，咱们可以使用-f-banner-dbs 以及-udas 来获取对应信息。这里咱们只使用 banner 来获取 banner 信息。下面咱们来演示。首先打开卡利，TOOR 回车，Ctrl C， 按方向键上。在这里呢，我们回到之前的这条命令。首先 ，Circle Map 直连到咱们 MyCircle， 使用 root 用户然后它的密码是12356，然后它的这个 MyCircle 的 IP 地址是192.168.1.100，之后连接到3306端口，它上面有 test 数据库。之后我们-banner-f 来获取 banner 信息，回车。那么很快获得了对应的 banner 信息，可看到咱们连接成功，并且测试 MyCircle， 然后确定是 MyCircle 数据库。之后咱们确定它的 DBMS 也是 MyCircle， 然后 fetch banner 返回咱们的 banner 信息-f fetch banner 信息。banner 信息对应的版本是 5.5.53， 然后输出对应的这个 banner 信息。当然咱们也可以-udas 回车。那么这时候同时会获取咱们数据库当中的这个 root 的权限也就是这个用户的权限。可以看到它可以通过任意的这个位置进行连接，以及通过本地进行连接。在探测完成之后咱们这个连接会 closed 关闭。那么以上就是咱们 MyCircle 这种通过 Circle Map 进行直连的演示。那么当然咱们也可以针对文件类型的数据库进行演示进行连接。那么它同样是DBMS，这里可选的 DBMS 有 CircleLite、Microsoft Access 以及 Fireboard 以及其他文件类型数据库。之后呢，咱们需要知道咱们这个数据库的绝对路径，一定要明白咱们文件型数据库连接的前提是要知道数据库的绝对路径，通过这个绝对路径来进行连接。这是咱们之前演示这个服务型数据库连接的这个效果图。这里呢，大家可以下去经过测试来连接一些文件型数据库。
这里呢我们就不做演示了。那接下来咱们开始第二部分，使用 Circle Map 进行 URL 探测，对指定的 URL 进行 Circle 注入检测。那么 Circle Map 针对单一的 URL 检测，咱们使用的参数是杠 U 或者杠杠 URL， 它俩是等效的。那么这个 URL 的格式啊，可以是这样子的，可以探测 HTTP 或者是 HTTPS， 然后指定对应的 Target URL， 也就是目标的 URL。 有些网站使用的这个 HTTP 端口不是80端口啊，咱们这里比如说使用了81端口啊，咱们就需要指定81端口。如果说它使用了默认80端口啊，这里就不需要了。那之后咱们需要加上对应的啊这些文件文件夹以及对应的提交参数。这里咱们给出一个例子，首先它的协议是 HTTP， 然后它的站点以及它的文件提交的参数啊，这里一定要加入，否则啊不能成功。之后杠杠 banner 获取对应的 banner 信息，可以看到啊，这时候我进行获取 banner 信息啊，这是咱们一个存在注入点的这样一个位置。之后进行探测，咱们下面进行演示。首先回到凯利当中，按方向键上，方向键上回撤，获取 banner 信息。回撤，可以看到啊，它探测了啊这个 circle 注入，以及探测了啊咱们对应的 XSS 这样一个跨站脚本的漏洞。那么这时候啊开始探测。那么它这时候啊已经探测出咱们存在啊咱们这种 where heaven 啊这个 and 类型的这种布尔注入啊布尔的盲注，以及咱们这种报测注入 flaw 这样报测注入。那么它依然在探测啊，使用不同的探测技术进行探测。可以看到啊，又使用了咱们对应的基于时间的啊这种盲注，表明这个 ID 啊这个参数可能存在这种类型的注入。这时候啊探测完成，并且返回了啊对应的这种 banner 信息。可以看到咱们 MyCircle 的版本是大于 5.0 的，以及这里也探测了啊咱们运行的操作系统是 Windows， 以及它的中间件 Apache 2.4.3 以及 PHP 版本。banner 啊，这个 MyCircle 的 banner 是 5.53。 那么以上咱们就通过杠 U 参数对指定的 URL 进行了对应的探测。那么在某些情况下，不只是对单一 URL 探测，而是需要对 HTTP 提交参数以及多个 URL 进行探测，那么咱们只使用杠 U 参数已经无法满足这种要求了。那这时候咱们就需要使用更强大的这种确定目标的方式，从文件当中读取目标进行探测。那么 Circle Map 支持很多不同类型的文件当中读取目标进行 Circle 注入检测。这里我们给出了啊这样五个方式。首先杠 L 从 Bob Suit 啊这个截断代理，以及啊咱们这种 Web Scard 啊这个代理当中读取 HTTP 请求的日志文件。读取文件使用杠 L， 然后加上对应的文件名就可以进行探测。这里咱们如何获取 Process Request 啊这个请求文件，这里我们给出 Bob Suit 的界面，我们可以在 Project Options 然后勾选 Requests， 在这里一定是 Login 啊日志记录，勾选之后然后就会弹出一个文件保存的对话框，咱们保存对应的文件。那么这个 Bob Suit 进行探测过程中，它的这个截断的这个内容都会被存储到这个日志文件中。下面咱们来进行演示。首先我打开 Bob Suit， 然后我刚打开应该是在 POS， 然后 Project Options， 然后选择 MISC， 然后勾选 Login 这里的 Request，
勾选之后啊，就会马上弹出这样一个内容。那这时候我们输入 test 保存，那么这时候在咱们的桌面啊是应该有一个 test 啊这样一个文件。那接下来啊咱们进行访问，修改对应的这个代理。首先我来输入啊设置，然后是咱们对应高级设置，然后更改代理服务器设置、局域网设置。之后我们输入8080，确定，确定。之后啊是咱们这个位置进行截断。那这时候啊咱们 boot 啊进行了对应的截断 forward。那同时我们也可以查看啊它的这个请求日志文件，右键 open with code。可以看到啊它的这里出现了啊咱们第一个请求。那么如果咱们再请求其他的内容，比如说啊咱们修改为 lesson 2，然后咱们进行截断，进行截断啊，然后咱们回车，咱们打开 bootstrap forward， 这里有啊这个请求 circling lesson 2的这样一个请求 forward， 这时候我们关闭，然后看咱们啊对应的这个文件，可看到文件当中已经有了很多的啊这个请求内容。那这时候咱们就可以使用 bootstrap 啊的这个日志文件，通过 circle map 调用这个日志文件进行 circle 注入的检测。那这时候咱们可以 circle map， 然后我们把这个日志文件给它复制出来，复制到 circle map 的啊这个目录下，粘贴啊 test， 然后我们输 circle map， 然后杠 l， 首先啊使用 python circle map。py， 然后杠 l 之后 test t 啊，然后我们看能不能自动补全 t1， 回车。那么这时候啊 circle map 会检测啊咱们这个日志文件的内容，可以看到啊这里一种交互模式进行探测，输入 y 啊进行探测。那么这时候啊探测完成，它表明它存在注入，你是否啊要进行注入利用 ？Yes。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啊，这时候我们这条命令执行之后啊，会返回它的 banner 信息。那么第二条啊，在返回之后，第二条啊，这个日志信息就会出现在这里，又会询问我们是否要探测啊这样一个内容。我们可以点击 No， 那么这时候啊，它就不会探测。那么这时候我们就出现第三个 URL， 我们输 yes 啊进行探测，可以看到啊这是它的一个探测过程。我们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啊，可以很快速的探测大量的目标，并且可以交互性的这种探测，使得咱们这种探测过程更为快速，比咱们单一的使用 URL 啊进行探测更加高效。那这时候啊咱们最小化。以上呢啊咱们就使用了日志文件进行探测。那么对于 X 啊咱们也可以利用咱们对应的站点地图这个 sitemap.xml 进行对应探测。咱们在爬取某个网站的页面时，如果出现 sitemap.xml， 那这时候咱们就可以通过杠 X， 然后啊对应的位置，也就是加上网址，然后加上 sitemap .xml 啊，进行对应的探测，来探测咱们站点地图当中的啊这些 URL 是否存在注入漏洞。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就可以对指定具体的啊这个网站的所有的 URL 进行对应探测，当然只探测咱们 sitemap 当中所暴露出的 URL。那这里大家可以根据实际的啊这个情况进行探测，这里我们就不做演示了。那么之后是杠 M， 杠 M 代表从多行文本格式当中读取多个目标，对多个目标进行探测。我们打开一个记事本，这里啊我们可以这样来输入，咱们在进行探测时啊，如果指定刚刚 URL，
只能指定一个 URL。 如果说咱们想要对多个 URL 进行探测，这样我们就可以 articles.php id 等于1，那同样我们也可以输入多个 URL， 这样进行探测。当然这里我们指定了单一的站点，同时大家也可以指定不同的这个站点进行探测，那么就会从这种多文本当中读取这个信息进行探测。那么这里大家可以下去自己去进行实验操作。那么接下来一个参数是杠 R 参数，它表示读取咱们 HTTP 请求作为 SQL 注入检测的目标。那么它多用于咱们要检测是否具有 HTTP 消息头当中的注入，比如说 User Agent、IP Forward For 以及 Refer 这些消息头 Cookie 是否存在注入。我们可以通过 Bob Sort 进行截断获取，比如说我们打开一个 Lesson 1我车，那这时候咱们出现这样一个消息头，咱们可以复制出来，然后将它拷贝到咱们这个 Circle Map 的一个文本文档中， Ctrl A Ctrl V Ctrl S， 那之后咱们就可以调用 Circle Map 进行探测。我们再打开一个 Circle Map，然后 Python Circle Map 点 py 杠 r， 然后 target 点 tag 回车，那么这时候 Circle Map 就会探测咱们这个读取到的这个 target 点 tag 当中的 HTTP 请求进行探测。那么这里大家可以指定不同的 level 以及 risk 进行探测，使得咱们更加具体的进行发现对应的 SQL 注入漏洞。那么咱们除了以上用户自定义的以及从咱们工具抓取的这种探测或者是从目标站点获取这个信息进行探测，咱们还有一种杠 C 从咱们配置文件 CircleMap.config 读取目标进行探测的这样一种方法。咱们可以打开 Circle Map 的 config 进行查看，打开 Circle Map config， 我们右键打开，在这里呢咱们就会发现，首先是 target 配置，这里给出了对应的案例，我们直接输入对应的案例就可以进行探测，以及输入对应的 URL 以及 log file也就是咱们对应的这种日志文件，以及这里给出了它的这种参考等等，以及 bug file 咱们多行文本这种文本文件，以及咱们对应的 request 文件，咱们可以指定对应的 request 文件进行探测，以及谷歌 doc 以及 sitemap url， 比如说这个 IP 上面存在一个站点地图的这样一个 XML， 咱们可以复制这里之后保存关闭，然后咱们在 Circle Map 当中，我们 No 吧，我们直接 Ctrl C， 我们 Ctrl C 这里已经关不掉Ctrl Z 关闭之后我们来演示这个配置文件。我们可以直接 Python Circle Map 点 py 杠 c， 然后 Circle Map 点 config 调用这个配置文件进行探测。因为咱们缺乏这个探测的目标这里没有探测，那咱们同样也可以给它进行一个简单配置进行探测。我们将这个 URL 给它复制出来，然后添加到咱们这个对应的这个位置 Ctrl V Ctrl S。之后我们打开 Circle Map 方向键上开始探测，可以看到这时候咱们开始进行探测读取咱们这个目标，可以看到现在探测是否可以连接上去。
咱们把它 Ctrl C、Ctrl Z 一下，咱们将它加一个引号，可能是需要一个这样的引号。Ctrl S 之后我们继续按方向键上。他说这个失败的 URL 应该是将它这个引号去掉。之后我们按方向键上进行探测。那么可以看到它在探测是否可以连接到咱们目标 URL。那么表明咱们这条命令是正确的，咱们可能这个时间比较长，或者说大家可以将它修改为对应的这个 IP 地址进行探测，而不是127.0.0.1进行探测。咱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配置这样一个文件进行探测。那这里咱们就不再等待了。那么以上就是多种方法进行目标的获取，大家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进行使用这些参数。那咱们下面说了这么多，都是指定具体目标的这种探测。实际上 ，Circle Map 还有一些指定进行批量注入探测的这种功能，它利用谷歌黑客，然后搜索对应 URL 进行批量扫注入。那么可以通过杠 G 这里是杠 G， 不是杠 C， 通过杠 G 自动利用咱们谷歌黑客这样一个语法来获取对应的目标，然后呢通过交互的这种模式进行 circle 注入探测。这里咱们使用这样一条命令，那么它表示探测咱们 PEP当中的这个 circle 注入漏洞，那么指定对应的 URL 这个后缀进行探测。那么咱们在本地使用这样一种方式会发现无法开始进行探测，因为咱们无法访问到谷歌的这个位置。那这时候咱们利用咱们这个其他位置的机器进行探测，那么这时候就会探测这些结果。那下面呢咱们打开这样一台机器进行探测，关闭之后我们打开这样一个位置，我们先将它关闭一下因为我们这个打开之后咱们右键打开一个终端，打开终端之后输 circle map 杠 G，然后是咱们对应的这个谷歌黑客语法 in URL 点 PGP 问号 ID 等于回车。那么这时候就会进行探测，首先来发现咱们谷歌黑客探索到的这个对应的这个结果。那这时候进行分析，首先出现这样一个界面，问咱们是否需要探测咱们回车就可以。那么开始探测是否存在 circle 注入。首先来进行连接的探测，是否可以连接上去这个 URL， 可以看到无法进行连接并且这时候开始进行其他的探测，探测它这个位置是否存在URL 这个 circle 注入。那么这里返回了咱们这个 ID 可能是存在 circle 注入的并且它的 DBMS 是 MyCircle。 那这里呢咱们就不再进行批量扫描探测，大家可以根据实际情况来进行使用，但是不建议咱们使用这种谷歌进行批量探测，因为这种非授权的探测方式本身就是一种违法不合理的行为，所以说咱们不要做这种违法的事情，而是要建立一种维护网络安全的这样一种意识，而不去
互联网上拿上这个具体的扫描工具来进行探测。这里咱们只做一种教学的目的来演示这种方法。那下面咱们进行课程总结。首先，通过本节课，希望大家掌握 Circle Map 直接连接数据库的方法，以及对指定具体 URL 进行探测。同时，也希望大家掌握 Circle Map 从文件中读取信息来获取目标进行探测。那最后呢，咱们要掌握 Circle Map 利用谷歌进行批量扫注入，这里不建议大家使用，咱们要树立一种保护网络安全的这种思想，而不去这个仅为授权进行探测挖漏洞，一定要在授权的情况下进行对应的漏洞挖掘。那么以上呢，就是咱们本节课的全部内容，本节课就到这里，再见。